北京地区还有很多可以造成神经精神性中毒的毒蘑菇，如含有毒蕈碱刺激副交感神经系统的丝杆散属物种，常见的有裂丝杆散、变红丝杆散、星孢丝杆散和拟华丽丝杆散等，含有裸杆菇素可以引起幻觉的一些毒蘑菇，常见的有蝶形斑疹菇、粪生斑疹菇、红褐斑疹菇等。北京地区还有很多可以造成胃肠炎性中毒的毒蘑菇，如墨汁鬼散、毛头鬼散、精力小鬼散和白小鬼散等鬼散类毒蘑菇。还有一些牛肝菌也可以引起胃肠炎性中毒，如褐环乳牛肝和点柄乳牛肝等。最后再次提醒广大群众，为了您和家人的健康，不要随意采食野生蘑菇。